18岁的菊池娜卫是日本东京文京区日本药科大学大一的学生。2018年11月20日这天，他应干爹的邀请，一个人从东京都乘车到达茨城县的鹿岛神宫车站。但让娜卫万万没有想到的是，在他被蒙着双眼带到干爹家，满足了这个所谓干爹的所有要求之后，又被要求再次蒙起双眼，被干爹带到了一片荒无人烟的田野之中。此时的干爹原形毕露，不仅厉声警告娜卫钱是没有的，如果不想被打就抓紧逃离吧，之后把娜卫扔在原地，而他自己却迅速开车逃离现场。此时的娜卫马上意识到他这是被人骗了呀，气得自己全身发抖，心想不仅没有赚到钱，还被这个畜生占了便宜。自己从学校出来的时候只带了过来的单程路费，现在全身上下身无分文，这该如何是好？冷静片刻之后，娜卫决心要把钱要回来，最起码不能就这么被这个黑了心的光头平白无故的占了便宜。那么问题来了，朋友们，18岁的菊池娜卫真的能把钱要回来吗？他的命运又将会被带往何方？是会命悬一线，还是会命丧他乡？看来结局让人心慌啊！鼓励大象，马上开始。大家好，欢迎收看万象奇谈，我是大象。首先，我们让小齐给我们介绍下故事的背景情况。好的万象在日本有个名词叫爸爸活，意思是一些年轻的女孩通过陪伴年长男性度过寂寞时光，换取金钱和物质的活动。您可以理解为年轻女孩的援交活动。当然说的通俗点，也可以是找干爹，他们倒不是一定要提供特殊性服务，也可以是吃个饭逛个街啥的，但他们的关系只是建立在金钱之上。包括我们今天要讲的这个叫做菊池娜卫女孩的故事。2000年出生的菊池娜卫出生在日本立木县立木市，父母离婚后，娜卫一直与母亲和弟弟一起生活，日子虽然清贫，但也还算自得其乐。是的，2018年娜卫考取了日本药科大学的入学资格，成了一名大学新生。入学后，娜卫在东京都的葛饰区租了一套公寓，平时都是独来独往。娜卫有个年轻孩子们都有的爱好，喜欢手游和在网上结交朋友。2018年11月的一天，菊池娜卫在一款叫做《荒野行动》的智能手机游戏的公告板上认识了一位叫做广濑晃一的中年男子。认识1周后，菊池娜卫对广濑晃一说自己正在为学费和生活费发愁，想找兼职做做。而广濑似是接到了某种暗示，随口便说如果你闲来无事的话，可以过来陪陪我，当然如果你愿意的话，我可以给你30万日元作为报酬。此时的菊池娜卫确实正在为新学期的学费以及生活费发愁，心想如果只是陪他玩一下就能有30万的收入，还是很划算的。菊池娜卫心动了。2018年11月20日下午3点左右，菊池娜卫大学里的课程结束了。按照与广濑晃一约定的时间，他从东京都足利区临濑车站前往茨城县鹿岛市鹿岛神宫车站。出站后，菊池娜卫先是打车到了广濑晃一家附近的便利店。按照约定的内容，他在那里等待他来接他。下午6点左右，广濑晃一开着车接到了菊池娜卫。按照当时广濑晃一的说法，为了不让菊池知道自己家的具体位置，广濑用一条黑色的布条蒙住了菊池娜卫的双眼，还特意将车绕了好几个圈圈，最后才将车开到自己位于菊池等他来接的那家便利店附近的家中。根据后来日本警方调查的结果显示，其实广濑租住的公寓住所离当时菊池等他的便利店位置步行的话也就10分钟的时间，而他当时载着被蒙住双眼的菊池足足开了半个多小时。是的，万象。所以说现在看来，这个广濑完全是有预谋有计划的，在诱惑和诱骗年轻女孩啊。就这样，菊池在广濑的伪装下，在广濑租住的家中差不多待了有2个小时的样子。做完该做的事情后，广濑告诉菊池，我身上的现金没那么多钱了，我们一起开车去外面取一下吧。晚上8点多一点点的时候，又被要求蒙住双眼的菊池娜卫被广濑晃一开着车拉到了一处现有人烟的田野里。夜幕之下，广濑晃一装都懒得再装了，于是就发生了节目开始时发生的那一幕。菊池娜卫决心为自己讨回公道。前述有提，因为广濑晃一答应菊池娜卫
会给他30万日元作为与之见面的报酬，所以菊池只带了单程的交通费来到神七，也就是说菊池是必须要拿到此行的报酬，要不然他连回家的路费都没有了。菊池那位凭借着来时的记忆和手机导航，先是来到最先与广濑干爹碰面的便利店，在一路问询路上行人和当地居民的同时，并向他们解释说，我与广濑之间有一些金钱上的纠纷，他欠了我30万日元，但一直在逃避，我必须找到他，要不然我连回家的路费都没有了。或许是路人被菊池的真诚所感动，又或者是菊池的窘境引起了路人的同情。菊池那位在离便利店不到1公里的地方，居然真的问到了广濑晃一的住址。晚间9点刚过，菊池那位顺利的返回了广濑晃一居住的公寓203室。当他敲响广濑家大门的时候，广濑晃一似乎并不情愿开门。但随着菊池那位越来越大的敲门声和越来越大的怒喊声，广濑晃一怕会引起左邻右舍的抗议，不得不打开家门。但很悲催和现实的是，广濑晃一不仅一开始就没有打算要把钱拿给菊池，而是他身上根本就没有可以支付给菊池的半毛钱。当菊池听到广濑说到此处，菊池一路积压在胸口的怒意一下子就爆发了出来。菊池那位一下子叫嚷了起来，你不给是吧？你真的不给吗？那我就把你的照片放到网上，让全日本的网友都看看你是个什么样的东西，你这个大骗子。菊池那位一边叫嚷着，一边举着手机快速拍下了广濑晃一的几张照片。广濑一听说菊池要曝光他的照片，他一下就慌了起来，他是真的害怕自己的照片会被曝光出来啊，因为他曾有多次前科记录，如果再被曝光的话，那一定会被再次抓起来的。广濑一边假意安抚菊池，一边用诚恳的语气对菊池承诺，我会把30万日元给你的，你别叫了，我现在就开车带你去 ATM 取钱，你千万别把照片发到网上去啊。菊池那位再一次相信了广濑的承诺，他再次坐上广濑的汽车，只是这一次他没能再有力气边打听边折返广濑的公寓，也自然不会再向广濑讨要公道，因为他失踪了。2018年11月，正值深秋，气温骤降的季节里，落叶纷飞。东京都的警局接到一通报警电话，报警人是一位52岁的中年男子，电话里男子的声音显示异常焦急。他说女儿在11月20日当天离开学校，与一名网友见面之后就失踪了，家人已经尝试了很多方法，但始终都无法联系上女儿，已经超过48小时没有她的消息了。真心的希望警方能帮忙调查一下女儿到底去了哪里。报警人声称失踪了的女儿就是我们前面所讲的菊池那位是家中的长女。父母虽然离婚，但他与父亲都还保持着密切的联络，母亲也支持孩子们与父亲的往来。他觉得父母离婚那是他们自己的事情，孩子与父母那是天性使然，不能阻拦。自从女儿升入大学，菊池先生工作不忙的时候，都会跑到东京都看望女儿，有时一待就是数日。菊池先生告诉警察，11月19日上午11点，也就是女儿失踪的前一天，我收到女儿发来的简讯，她对我说，爸爸，对不起，昨天住在朋友家了，不方便接您的电话，我们下次再通电话吧。后来证实这个所谓的朋友就是菊池那位的男朋友。一天之后，也就是事发当日11月20日晚间8点左右，菊池先生又拨打了女儿的电话，但女儿的电话一直都处在关机之中。菊池先生顿感不妙，赶忙打电话给前妻问询女儿是否回家了，然而得到的回复是否定的。菊池先生接上那位的妈妈，迅速赶到女儿位于东京都葛饰区的公寓。公寓的管理员则对两人说，那位自11月20日上午外出上学后就没再回来过，不知道他现在身处何处。那位的父母担心女儿是不是有什么事情离家出走了，要不然为什么电话一直无法接通，于是拜托管理员用备用钥匙打开了那位的房间。但与他们猜想的截然不同，房间里一切完好，窗明几净，井然有序，女儿所有的东西都在公寓里，就连每天都要用的手机充电器也还完好的摆放在床前的床头柜上。女儿完全没有要离家出走或远途离家的迹象。在与学校老师交流后，那位的父母也进一步确认了，菊池那位自11月20日下午3点上完课后就离开了学校，之后再无他人见过那位。但与那位相交甚好的一位女同学告诉系主任，那位曾向她表示，11月20日下午完课后，她决定外出去见一位在游戏里认识男性网友。至于这位友人具体是谁，住在何方，那位并没有向其透露。
前述有提，11月19日的时候，菊池先生曾给女儿打过一个电话，当时女儿拒绝接听了他的电话。那位给出的解释是自己在朋友家里不方便接听电话，而此时那位所说的朋友其实就是她的男朋友。东京都文京区的警察接到那位爸爸报警后，便立即展开了调查。他们在搜查了日本药科大学附近车站的所有路段监控之后，对沿途的居民以及路人进行走访调查。当时菊池那位的父母请人印制了一批寻人传单，对那位可能经过和前往的地方进行分发，希望能够找到目击者。而另一边的警方在走访无果的情况下，重点对那位的通话记录做了全面筛查。也就是这个时候，日本警方发现，在那位失踪时间往前推10天的时间里，与菊池那位保持密切联络的有2个电话，一个就是那位的男朋友，另一个则是一个陌生人的电话。不光那位的父母不认识，那位的男友也不清楚这个号码的主人姓甚名谁。那位的男友证实，他与那位最后一次见面就是11月19日当晚，菊池爸爸给那位打电话的那天。次日清晨，那位离开住所上学后，他就再也没有见过那位。如果不是日本警方找到自己，他全然不知那位已经失踪。当日出事当天下午7点左右，那位还曾给他发过2条简讯，他们还在商量见面后的卡拉 OK 约定，以及唱完歌后要去看什么电影。那么事情进行到了这里，似乎在排除了那位男友的嫌疑之后，也就只剩下那个来自陌生人的号码。与此同时，东京警方排查后发现，菊池那位的手机信号最后一次出现的时间是在11月20日晚间的11点。就此之后，菊池那位的手机信号就消失了。消失的地点并不在东京，而是在日本茨城县南部的一个城市神七。朋友们，神七这2个字是不是有点熟悉？不错，那就是广濑晃一公寓住所的所在地。日本警方在对神七及周边地区有犯罪前科人员全面筛查后，把目标对象锁定在这个有欺诈和诈骗性犯罪前科的广濑晃一。警方的地盘人员走访时，广濑公寓住所的一位阿姨也进一步证实了，她曾亲眼目睹了广濑在事发当天晚间9点左右与一位照片上长相的那位女孩在广濑家的门口处发生了争执。随后他还看到了广濑拉着那位女孩开车离开了。另一位先生也证实，照片中的女孩曾向他打听广濑的住处。调查进展的并不顺利，虽然警察和菊池的家人都知道眼前的这个35岁的秃顶男人就是造成那位失踪的罪魁祸首，秃顶的男人也知道，他们都知道他就是那个让女孩失踪的男人。但面对警察的时候，广濑晃一全盘否认了事情全然已经很清晰的事实。毫无罪证的情况下，日本警察也不敢贸然推进广濑晃一就是罪犯的事实，直到有人在距离广濑家10公里之外的一条河里发现了菊池那位一件红色外套以及菊池的学生证件。报警后，广濑晃一自知在劫难逃，主动供出菊池深埋之处后，也向警察陈述了当天的事发过程。广濑自知自己是个前科累累的惯犯，如果那位把照片公布到网上，警察一定会把自己抓起来。他一面假意安抚那位，说自己马上就去附近的 ATM 机上取钱，烦请那位和自己上车同去。车开半路的时候，菊池那位越想越气，突然在车里大骂广濑就是个混蛋，点了自己的便宜还不按约定付钱。广濑说当时他自己害怕极了，就用手捂住了那位的嘴巴，求他快点安静下来。不知道自己捂了多长时间，等广濑清醒过来的时候，突然发现那位已经没了呼吸。根据广濑的供认，2019年1月31日，日本警方于神七须田市的一块空地田野里挖出了全身赤裸的那位，没有手机也没有其他个人物品。根据法医的尸检证实，菊池那位死于窒息后深埋地下。1984年2月19日，出生于茨城县的土浦市的广濑晃一，一直生活在颠沛流离的环境里。广一的父亲也许因为性格的问题，总是频繁地更换工作，直到广濑出生前才在土浦市租借房子安定下来。家里除了广濑和父母之外，还有广濑的奶奶、姐姐、弟弟和妹妹。在邻居眼里，广濑一家的口碑不是很好，因为广濑家的孩子特别调皮，有时候爬到别人家的屋顶玩，有时候在别人家外边尿尿什么的。
邻居说广濑家的家庭关系不是很好，经常可以听到广濑家有吵架的声音，还有砸玻璃的声音。广濑父亲因病去世后，母亲带着孩子和奶奶搬到了茨城县的牛久市。小时候，广濑的梦想是从事宇宙研究开发的工作。他曾在小学毕业文集上写道：“20年后的我应该在做火箭。”但事实是，广濑并不喜欢学习，还经常旷课。中学后，他几乎不怎么去学校。同班的同学对他都没什么印象，在同学的眼里，他是一个话不多、超级喜欢玩游戏的人。奶奶特别担心他，为了让他去学校，会主动给他零花钱。2017年4月，广濑在网上认识了一名高中生女孩，并和对方见了面，当然是有条件的那种。为此，他被警方逮捕，并没罚款50万日元。2018年的夏天，广濑搬到神崎市开始一个人生活。虽然之前被抓过，但他依旧没有任何改变，继续在网上约女孩，直到菊池娜未被勒毙后埋尸荒野。2020年10月19日，东京地方法院判处广濑14年有期徒刑。故事讲到这里已经接近尾声了，万象，你还有什么需要补充的吗？谢谢琪琪。值得一提的是，广濑晃一的初中同学金川真大正是2008年发生的普普连续随机杀人事件的始作俑者。普普事件造成2死7重伤，与广濑晃一不同。据说金川真大在初中时学习成绩还算不错，为人也很谦虚，家人与亲朋对其评价是似乎都没怎么有过叛逆期，一直是个乖孩子。金川真大于2010年判处死刑，并于2013年2月被处决，时年29岁。与金川真大一起处决的还有小林薰和加纳惠喜。以上，感谢收看今天的节目，记得订阅万象的频道。平安喜乐。